我是出了名的难搞，想从他们嘴里套出情报来，江美，除非你是白昭义的女儿。哎哎，你这有点妖魔化飞马企划部了啊，不一定非得是白昭义的女儿啊，儿子也行啊。别闹，那晚上江美你跟我去。嗯。还是我跟江美一起去吧。小白，你不要觉得自己名字里有一个马字儿就可以搞定飞马集团哦。 你要面对的是对面的四大元老哦，天然哥，你不是总跟我说商务谈判是职场的重要一课吗？难得的学习机会，我想跟你们一起去。小贝，你放心，我肯定会保护你的。哎，呀，你们俩放心，我会保护你们俩的。晚上见。好加一个名额？没，就这俩。嗯。 高花企划部的姚思文怎么又不来了？就派一小姑娘，什么意思、啊？我看是手到擒来的意思。一会儿叫他们把我存的那五斤白酒全给我拿上来，我给他来个下马威。哎，抱歉抱歉，我那个路上太堵了，实在是不好意思、啊。哦，我们姚总监他身体知道了知道了。道了哎，小江，光嘴上道歉可没诚意，一会儿自罚三杯啊。 小白，小白、哎，对不起，对不起，对不起，各位前辈，不好意思，不好意思，我们姚总监他身体实在……知道了，知道了。嗯、呃、那个，给各位介绍一下，这是我们公司刚来的小白，今天过来是跟我一起跟大家学习的。行，咱们不在门口说了啊，咱们进去唠唠。哎，前面请，前面请。哎，你你。哎，小白啊，哎，你今年有二十三呢。 二四了，转正没多久呗。嗯。哎呀，你这个路啊可长着呢。一会儿啊，老哥得好好教教你。让您费心了，行。哎，今天这小孩完了，肯定比去年那个李天然还惨。小姑娘可交给你了，放心吧。 那个，呃、哦，各位前辈，我师傅教过我，咱们先做个自我介绍吧，彼此熟悉一下，也破破冰。我叫小白，是高发集团企划三部的新人，请各位前辈多多关照。小白呀、啊，你师傅谁呀？啊。啊 是李天然，天然哥。<laughs> 李天然，李天然还能带徒的呀？这可以。小伙子，去年你师傅就是在这个饭店，就是在这个包间儿，巧了，就是在这个位置，被我们孙总监啊喝趴了，就出溜在这椅子底下，一晚上都没起来，是不是啊，孙总监？那都是小意思、啊。小白。 你的全名叫什么？白马帅。白？怎么了？马？干啥呀？帅。你是飞马集团的白马帅吗？飞马？不是，是高发高高,高,高发,、嗯、发集团的白马帅。是高发集团的白马帅。 集团的白先生，你好。嗯嗯嗯，啊、嗯，您客气了，<白>我是跟同事来学习的。明白。江小姐，你好。哎，你好。不是。总监，什么情况？那给你们介绍一下啊，这位是高发集团的江小姐。嗯、这位是高发集团的白。 莫非马 <妈 S 2> 是帅公子？江、嗯、小姐好，白先生好，好好,好。嗯、这是什么特殊的职场礼仪吗？我也没见过这架势啊。但潘组长说了，越客气越危险，今天是场硬仗。 请大家多多关照，请你们多多关照。啊、我们是来学习的，啊、我们是向你们学习的。你们请坐。